什么情况你俩？哟，葫芦大王醒了？不可能，我昨天都没睡好，打什么呼噜？是，你没打呼噜，你就是把拖拉机开屋里了。咋的？想给我娘俩邻送走啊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？你看你妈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别提了，我妈更惨，每次你打呼噜憋气，她都起来看着你，生怕你睡没了。你别瞎说。你看都给我妈造傻了。你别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我就去买个可呼吸机。咋的？准备动私房钱啦？别胡说，我哪有私房钱？没有啊？没有。那床底下2000应该不是你的。你是你的。妈，走，把身上血都撒出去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老是揍孩子，不怕他长大心理扭曲啊？我不揍他，我就扭曲了。你信不信他扭曲了，揍得更狠？专家说了，不让随便揍孩子。专家小时候也没少挨揍，你现在就好好学习。长大当个专家也胡说八道呗。以后还是揍吧，真的好赖呢。把手伸出来。要你不听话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个小子，你看我。你干啥？他犯错了。拿来，打就完了呗，打就完了呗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信不信我数3个数，能让你出去追我？我不信。赌100块钱呢？跟他赌。我还就不信了。 1、2、3。你别笑。我你追不就输了吗？是哈，不追钱不就没了吗？狗丢了。怎么能丢了呢？高氏早苗的事儿好像让他知道了，跟他有啥关系啊？看那架势，好像是要清理门户。那他自己能行吗？咋的？他还敢跟祖宗呲牙呀？有人那可不一定。也是，那玩意儿也不通人性啊。哎呦我的妈！爸，你贵姓？什么玩意儿？贵姓？咱俩一样。哦，还有这么巧的事儿？职业？你就写工人吧。公，我没问你性别。工作的工，不是公母的公。哦，你别笑。那我们上班怎么写啊？你就写打工人，打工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喜欢呀。你这样，等明天爸还领你来看。不就是一个玩具。妈拍照了，走，回家慢慢看，回家慢慢看。看都几点了还不起？给叫醒他。哎呦我的妈！59分儿。别大惊小怪的，要不我该骄傲了。都没及格，你有什么好骄傲的？那你咋不问满分是多少分满分多少分？100。你咋不问我们班最高分考多少分最高分考多少分？100。你咋不问我是不是逗你呢？你逗我干啥？我没逗你。期中考试考多少分？哪吒他妈说了，娘从来不在乎你是魔是仙，娘只知道你是娘的儿。你咋还在乎我考多少分呢？不是，我就不能问你成绩了？女人不问岁数，小孩不问分数，这点江湖规矩你还不懂吗？榜上无名不代表脚下无路。答卷只是一张纸，未来才是一幅画。有人。所以呢，说了这么多，你到底考多少分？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就是传说中的钙奶饼干。我吃了40多年了。等会儿，你才多大？你不还吃了30多年的吗？这次全运会咱山东又拿第1了。意料之中。啥意思啊？
把在家受的气全撒外边了。好不容易全国一张卷，那不得拼一把？你们以为拿的只是金牌吗？那是5险1金。你知道还挺多。能够打败山东爷们儿的，那只能是谁呀？我不说了，你们猜。要不一会儿又得跟我练摔跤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好跟我商量，我能不写吗？那商量商量，你把作业写了去呗。不写。你刚才咋说的？咋说的？你说好好跟你商量，你能不写吗？我能。你这叫商量吗？没达成共识。你去不去？不去。去。那你去吧。这不达成共识了吗？去，把柜给我拿来。不去。你去不去啊？你好好跟我商量，我能不去吗？现在的骗子太可恶了。可不。你可得注意啊。不是，我有那么好骗吗？他还不信。这样，我给你演一下子，你看我是如何用200块钱骗你2万的。来就来，我还就不信了。你有200块钱吗？请借我用一下。我一会儿就拿这200块钱从外边进来，你看我是怎么骗你的。行，等着。我准备好了，进来吧。烧烤还是火锅？烧烤。走。哎呦我的妈！按钮不放那儿。你喊啥呀？都给遥控器吓一跳。我今天没有别的要求，就想让你陪我看会儿电视。我不陪。那我陪你看会儿也行。我不看。那我自己看。哎，你跟我玩呢？我一会儿再跟你玩。我先看会儿电视。你别笑。你不看，也不让我看，那买电视有啥用啊？哼，买了就非得看啊！我在那放着不行啊？那按照你的理论来说，你送我去上学，我也不一定非得要学呗。你就让孩子看一会儿呗。就是这样，俩废物不都利用起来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呦！你干啥？你图你的，我帮你叫。哎呦呦！不疼也让你叫疼了。是吗？那不好意思啊，是我回来的太晚了。跟你有啥关系啊？这话说的，我早回来，他不早就疼上了吗？不是，你别笑。我是说，我早就心疼了。到底疼不疼啊？废话，能不疼吗？疼你不叫，来，我帮你涂。咬着这个，还挺贴心。哎呦！女人一旦生气了，必须第一时间镇住她。咋的？你就拿个玻璃杯，使劲扔地下摔碎了，你看能不能镇住她？那要是镇不住呢？那你就跪上呗，哎呦我的妈！知道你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吗？好喝酒，知道的你为啥还要喝呢？因为酒好喝。你知道专家是怎么说的吗？专家说喝酒好。你别笑。那你告诉我以后你是怎么打算的？我打算把酒喝好。有人，你给我滚一边去！去！你现在就不当回事儿，那老了呢？喝好酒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半年1分钱没存下，对呀、做假账了。做什么假账？自从有了你，我和你妈挣的钱都花你身上了。我，你别笑。那你俩可没少挣。也不知道以后长大挣钱了会怎么样的。你俩就放心吧，我以后挣钱了，也都给我的孩子花，张嘴啊，张大点啊，
你别笑。再来一杯，再来一杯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为什么从来不把我照片发朋友圈？我你捡100块钱，你发朋友圈，你要捡了100万，你还会发朋友圈吗？不会，我还有人惦记。那不就对了吗？就是啊，你看你从来没发过照片，我不也没生气吗？你不一样，啊！啥意思啊？你捡谁就捡1块钱，还好意思发朋友圈的？哎呦我的妈！医生让他7点吃药，你6点就吃，给病毒来个出其不意。那能行吗？吃的时候，你把药含在嘴里不咽，再给他来个引蛇出洞。实在不行，你吃10倍的量，啊！给他来个大军压境。那药能随便吃吗？那这样，你吃1颗，屁股上塞1颗，有人给他来个两面夹击。哎呀，这恶不恶心？要不你就和糖一起吃，让他防不胜防。医生不让他吃甜的。这样不行，那也不行。哎，把药换成敌敌畏，给他来个以毒攻毒，怎么样？那你觉得我还活得了吗？怕啥？大不了跟他来个鱼死网破。哎呦我的妈！说有个人掉井里了，你猜猜他叫什么？我哪知道他叫什么？叫救命呗！我说你问你还不承认。你再来。地上有一张50的和一张80的，你捡哪张？我肯定捡80的。哎呦我的天哪！有81张的吗？没有。就他这智商，你再给他些简单点。地上有一张50的和一张100的，你捡。我捡100的。你当我傻呀？你不傻，不把2张都捡起来。走，闺女，咱不和傻子玩。你怎么能打人呢？那怎么能叫打人呢？顶多算是热身。哎，你先问问孩子英文啥？今天不考试了吗？我考60，他考100。他说我考60，是我只能考60。他考100，是满分只有100。这给他狂的，然后呢？这我能乐意吗？我上去给他2拳，然后告诉他，我给你2拳，不是我只能给你2拳，是你这小身板只能挨我2拳。虽然打人是不对的，但是这事儿霸占你这边。以后再有这种事儿，你先跟妈说，知道吗？那你下手轻点，啊！就你这身板，1拳估计他就够呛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你觉得有点累，送你个小地雷，哎，把它丢给你的烦恼，把烦恼都炸飞，炸飞。哎呦我的妈！世界上最大的岛是什么岛？领导，世界上最大的民族是什么族？上班族，牛郎和织女中间隔着一条什么河？性格不合，你别笑。8大菜系之首是什么菜预制菜，啊？36计最厉害的是哪一计？食品添加剂，富贵什么球？双色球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妈和人吵吵起来了，那你没劝劝呀？我劝了，我妈让我滚。你咋劝的？我说，你们能动手尽量别吵吵。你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。对面几个人呀俩人，那还不快点帮忙？不是咋的？俩人还整不了他呀？俩人还整不了他呀哎？呦我的妈！你们在哪儿呢？也来了。你俩干啥了？没干啥呀？你不用说让领他去咱们这消费最高的地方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俩给他领医院去了，给他领医院去了哎。呦我的妈！你俩实话实说，我今天炖的肉不好吃吗？你能保证说完不动手不？保证不动手。也不能说不好吃，就是那猪可能会觉得吧，白死了。我就不明白了，做饭有那么难吗？就你做那味儿，咱家大黄要是没喝多，估计也能做出来。来，你给我过来一趟。啊！不是说好不动手的吗？对啊，
脚也好使。你这样对孩子就不觉得心疼吗？心疼啊，打完就不疼，打完就不疼。哎呦我的妈！走吧，不走，走吧，走吧。再住2天呗。现在咋整？没事儿，我有招。大伙都来看看呀！不让进家门了，这天还下着雨，有没有天理了？快来看看呀！这招好使吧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回娘家口诀知道吗？啥口诀啊？告诉他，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回到娘家像土匪。拿什么？拿好的，拿贵的，就是不拿免费的。还有呢？鸡鸭鱼肉还有虾，通通打包往家拉。总结。去了1分钱不花，啊！车装不满，不回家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替你尝尝。我长嘴了。这不还有呢吗？吃不完谁也不许走。还有这好事儿？有啥感觉吗？从你的表情中，我感到一丝不安。我是问你身体有没有不舒服？咋的？你下药了？下什么药？对了，今天你俩用凉水洗澡。啊！那我俩不得感冒啊？就是啊，你不感冒，家里的感冒药给谁吃？还有2天就过期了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别拉我，以后咱俩决裂了。咋的了你俩？他给我要20块钱，我没给他。不就20块钱吗？给他呗。你看看我妈这格局，这心胸，以前我真是看错人了，还帮着你跟我妈对着干。现在想想，我都觉得对不起我妈。妈，以后咱俩一伙。停！以后你走你的独木桥，我和我妈开车跑。没事，闺女，这钱妈给，别说20了，妈给100，够不够？不够妈再给100，啊！想咋花咋花。哦！够了。走，车上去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俩不买药去了吗？药呢？啊，没有相中的。啊！啊，没有相中的，楼下药店的药不管用。咋回事儿？来，我给你学一下子。我爸一进药店，老板买药啊。我爸啊，我随便看看。你想买什么药啊？你这儿都有什么药啊？我这儿什么药都有。我不信，后悔药给我来2瓶。你别笑。你是不是有病？我们这药是治病的。这话说的，没病谁买药啊？对。那你有什么病啊？你看我像有什么病啊？有人。走吧，我这药治不了你的病。我爸拉着我的手，走，闺女，感冒都治不了，肯定是卖假药的。哎呦我的妈！都说说吧，咋回事？我爸太炒糊了，你妈要收拾我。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啊！赶紧给我妈道歉。不是，我又不是故意的，我道什么歉？你看见你爸那态度了吗？我还能跟他过吗？对，不跟他过了，一会儿我就让他收拾东西走。这回我向着你。你终于知道向着妈了。说这干啥？我爸走了啊！你每天早上6点起来给我做饭，我吃完饭再送我上学，然后刷锅刷完洗衣服拖地。有人。你别忘了接我放学，放学前你要把饭做好。还有啊，哎，等会儿，我觉得我跟你爸的问题也没有那么严重。你别笑。那还过不过啦？过。菜都炒糊了，晚上吃啥呀？你想吃啥？妈请啊。哦。爸，你想吃啥？我想吃烧烤。行。走。我爸骑电动车让交警给拦了。咋回事儿？闯红灯了呗。警察叔叔就问他：“你没看着是红灯吗？”我爸：“灯看着了，没看着你。”那个罚款50。我爸一听，拿起电话就开始摇人。你还别说，我爸人脉还挺广，一个电话就叫来了8个彪形大汉。哦。然后呢？然后他们9个人
凑了37.5块。有人，我说这也不够啊。我爸看了我一眼，拉着我就过去了，跟警察叔叔说：“那什么，我能先把孩子压这儿不？”哎呦我的妈！加油加！这给打的，这么大包。我头有那么大吗？写作业去。哎，3、4、2后行。干啥呢？我爸说的吗？3、4、2后行。是啥呢？能不能不写？能不能晚写？能不能交给别人写？你说行？哎呦我的妈！我今天干了一件大事。你在学校尿裤子了？一个老奶奶摔倒了，我给扶起来了。你就不怕讹上你啊？那我也不能袖手旁观吧？再说了，监护人都不怕，我怕啥？万一他拉着你说是你撞的，让你赔钱，你怎么办？我就掐他脖子。老太婆，是你先不讲武德的。我今年才9岁，如果我说你想拐卖我，还要伤害我，我情急之下咔嚓。有人，你觉得我能判几年？人可以缺钱，但不能缺德；可以一无所有，但不能没有良心。我爸今天坐公交车，上车就投了1块钱。司机说2块，我爸是挺凉快。司机说空调车2块，我爸空调车是2块。司机说是头2块，我爸不光头2块，浑身都2块。司机就急了，说我是告诉你前头2块。我爸前头人太多了，我还是觉得后头2块。哎呦我的妈！瞅你呢，没现在上学要求真高，还得本人亲自到校。你不废话吗？你说代驾、代购、代跑腿都有，代上学、代写作业咋没有呢？你想的挺美。主要市场有需求。就算是有，我也不能同意。为啥？自从你开学了，你妈是腰不酸了，腿也不疼了。血压也不高了。我看你又开始飘了，你梦吗？没事，闺女，虽然咱学也学不会，蒙又蒙不对，但是请不要再往我伤口上撒盐了。你别笑。良言一句3冬暖，恶语伤人6月寒呐。哎呦我的妈！一会你妈问你多少钱买的2000，少1分都不卖。对，就这么说。太精致了，这到底是嫦娥还是我妈呀？多少钱买的2000，少1分都不卖。错啦，啥错了？你说的是我的词儿。到底多少钱买的？2000，少1分都不卖。这回对了。那个多少钱买的不重要，它代表的是我的心意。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黄鼠狼给鸡拜年。你不会说话就别说。主要是你穿着好看。对，这要是不说，谁知道是从地摊上买的？有人。不是你听我说，连袋上都写了，都是大品牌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出去一趟，你俩把家收拾一下。你看我干啥？收拾呗。等会儿，他让收拾咱俩就收拾，那以后这活不都咱俩干啊？好像是啊，年龄大点心眼就是多，所以咱俩要学会反抗。对，就不收拾。我让你俩收拾，你俩没听着啊？我就不收拾，你能咋的？我就说赶紧收拾得了，你还不让，这回你妈生气了吧？没事，媳妇，我收拾。哎呦我的妈！
9月3号这天，要让世界看看我们中国强大起来了。但我们更要铭记历史。先辈们太不容易了。在那个年代里，像你这么大的孩子都上战场了。我们今天看的电影《营救飞虎》里面就有一位认真观影中，被电影情节触动了。希望那个年代里的孩子也能有糖吃。好，谢谢。电影中，欢少、三家姐、单刀哥他们为什么宁愿牺牲自己也要救那个外国人？因为他们想让更多人活下来。那个飞行员是来帮我们打小鬼子的，是我们中国人的朋友。我们中华儿女对待帮助过我们的人会怎么做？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。没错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怕吗？怕。虾米不怕吗？怕有用吗？把敌人打怕才有用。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我们中国人的善良是刻在骨子里的，我们中国人的血性也是与生俱来的。说得好，我们的祖国也会越来越强大。中国越强大，世界越和平。我爱你中国。啥意思啊？你这个月生活费花了多少钱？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我的账本上不都写了吗？拿来。8月份油58桶，你要周了，酱油106桶，你泡澡啦？你别笑。面57，对，有人还用我接着念吗？不用了。那还不去拿？幸好你不是当官的，就这些，至少20年。哎呦我的妈！过来。赵氏有何吩咐？去下楼买点水果。你咋不去？外面太热了。那我不热啊。剩下的零钱都给你。热什么热？矫情。我可不是为了这些零钱啊，主要是我妈想吃。你就买一个。多了吃不完就不新鲜了。你别笑。钱呢？你不说剩的零钱都给我吗？那整的呢？哎呦我的妈！什么情况你俩？哟，呼噜大王醒了。不可能，我昨天都没睡好，打什么呼噜？是，你没打呼噜，你就是把拖拉机开屋里了。咋的？想给我娘俩邻送走啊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？你看你妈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别提了，我妈更惨，每次你打呼噜憋气，她都起来看着你，生怕你睡没了。你别瞎说。你看都给我妈造傻了。你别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我就去买个可呼吸机。咋的？准备动私房钱啦？别胡说，我哪有私房钱？没有啊？没有。那床底下2000应该不是你的。是你的。妈，坐，把身上血都撒出去。哎呦我的妈！看看我是谁？你是我大闺女。错，是机会，是投资，是你们未来幸福的敲门砖。你别笑。想不想开豪车？想。想不想住大别墅？想。想不想环游世界？想。大声的回答我。想。那还等什么？等我下载个反诈 APP。喂，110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还得是你。你快别说了。咋的了？我爸今天带我去游乐场，人不是多吗？然后我俩就看见一条特别长的队伍，我爸就信誓旦旦地说，以我30多年的经验来看，这个项目绝对好玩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俩就排啊排啊，最后一看，妈呀，是女厕所！哎呦我的妈！等你老了，我肯定不会给你送养老院。那我呢？你得去，
听到没？闺女还是心疼我。给你送养老院我咋整？谁给我做家务？谁给我做饭？谁给我带孩子？你别笑。闺女，爸只有一个要求。我知道，给你送个老太太多一点的养老院。对。这肉都多长时间了？瞅着比我岁数都大。我不是放冰箱了吗？那放冰箱就能与天同寿啊？这猪死的时候，北京还叫北平呢吗？慈禧吃一口都得说：“妈呀，小时候的味道。”你自己看看，这都是啥？唐僧取经剩的馒头，你别笑。郑和下西洋时抓的虾，哎呦我的妈！馒头呢？蒸丢了。我忘放了。幸好忘放的是馒头，这要是忘放水的话，不还得搭个锅？不蒸馒头争口气就是从这儿来的吧？你别笑。你妈不是没有经验吗？没事，媳妇儿，多蒸几次就知道放馒头了。多蒸几次，你要是还忘放馒头，那一定是锅的问题。你听见没有？人没经验，你锅还能没经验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听见没有？早上骂我，中午骂你，晚上骂完我再骂你。这算啥呀？急眼了他连自己都骂。骂自己眼瞎，骂自己命苦。哎，咱俩出去散散心吧。那散心不得有经费啊？哪来的？从我妈钱包里拿的。你这是不打算回去了？哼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别管晚上在哪睡，加减乘除都不会，回去也是接着跪。你别笑。哎，他怎么也出来了？他是不是也挨骂了？哎呦我的妈！